我们根本就不认识。我想要知道接下来事情会怎么发展。那如果这个世界没有了情歌，我们还能听到什么？听我戏里的角色说说话。罗密欧，放弃你的姓氏，舍弃你的姓名吧。不，不需要舍弃你的名字。哎，无论你有什么名字，我都愿意为你押韵。